本该洁白无瑕的卷筒卫生纸竟然沾有一点一点血迹，每一点都像是被针头扎过，上面一排还疑似用针头刮过的痕迹。而这地点就在你我都会使用到的公共厕所。网友在脸书分享说，这就是我不敢用外面厕所卫生纸的原因，因为各种靠针头的吸毒者就是这样清理针头，只说这样好恶心，不太卫生吗？对啊，就不太敢用。去跟站务人员反映，然后我都是自己会带卫生纸，用的话就直接抽下来用，其实我们不会打开，如果有的人刻意打开的话就是会看到，如果不会打开的话我们不知道。看到照片第一时间民众也直呼恶心，医师也强调像是 B 型肝炎、 C 型肝炎、艾滋病这类血体传染病的带源者，如果民众擦拭到伤口就会有感染风险。市面上这种针头就是患者拿来施打胰岛素，甚至有人会违法使用毒品，公厕的卫生纸很可能就是这样被污染。看到这种东西我们就赶快去做处理这样，如果真的太严重，我们可能看有没有办法调阅相关监视器来做处理这样，发现有在民众在破坏地方都可以直接跟我们就通过记者做联系这样。实际直击台北各大公厕可以发现，车站的设计外层就有锁，百货公司则是采用抽取式方式，想放卫生纸要从下方开启，但一样没有钥匙就开不了。这次意外爆出厕纸上竟见不明血迹，很可能是被人蓄意破坏，相关单位将会积极追查。三立新闻中央鲁站台北采访报道。